不会呀、啊。打台球你只要不怕输，对不对？你打偏了你就说按的不平，打滑了就是枪粉不行，你要是打歪了呢你就说那个杆瓢了。啊，那你打歪了呢？我这不挡害吗？啥玩意儿挡？又进来，真准！上我家，我家猫会空翻。它要自来水。那上你家。你俩搁那圈儿啥？啊，没事儿。没事儿啊。不用在背后圈着我，这把我赢定了。我赢了。